各位朋友，马上快过年了，咱们今天聊聊春节。作为一个来自上海的普通打工人，也是个爱四处跑的环球旅客，我去年过年期间跑到台湾转了一圈，探望了几个嫁到台湾的陆配朋友，顺便体验了一把那边的过年氛围。结果你知道吗？我被彻底震撼到了。我只能说，大陆的春节真的可以说收麻了。明明同样是春节，为什么台湾人过年那么悠闲有趣，还能把传统文化和现代生活结合得如此完美，而我们大陆这边过年的味道却越来越淡，甚至越来越累。今天咱们就来好好聊聊这个事儿。首先，大家知道的，去年大陆的除夕是不放假的，仪式感从头就少一截。还记得小时候吗？除夕那天，全家人早早贴春联，挂灯笼，厨房里飘着年夜饭的香味，大人小孩忙得热火朝天。而现在呢，自从除夕被踢出法定假期，上班琢磨要么加班到腊月29晚上，要么除夕当天还在挤地铁赶高铁，等到家人围坐一起吃饭，可能都已经累成咸鱼了。台湾呢，人家从小年夜就正式开启春节模式，假期一放就是6-7天，时间宽裕的让人羡慕。除夕当天更是全家人其乐融融的准备年夜饭，毫无赶时间的焦虑感，仪式感从第一天就拉满。大陆一对比，气势上已经输了。然后大陆过年最让大陆人头疼的绝对是春运大逃亡，买票难，回家难，连车站候车厅都挤得像菜市场，感觉从团圆变成了浩劫。熬夜抢票这些都不算啥，关键是你买到票后，还得在拥挤的火车站排队安检等车，有时候好不容易上车了，还要忍受车厢里的各种嘈杂，回一趟家，身心疲惫到怀疑人生。台湾人怎么过年呢？首先，交通压力没我们这么夸张，其次，政府还会推出弹性放假和错峰出行的政策，让大家能更从容地计划旅程。试想一下，春节的主题是团圆，不是挑战极限。比起大陆春运大逃亡，台湾的轻松氛围简直像在度假。还有，大陆春节回家见亲戚似乎成了一场年度拷问大会，那些许久未见的三姑六婆总是端着茶杯，笑容满面地抛出灵魂3问：有对象了吗？买房了没？工资多少？听着像在关心，其实压力山大。被逼急了的年轻人甚至要提前备好标准答案，对付这场社交考试。而台湾春节的亲戚团聚就随性多了。我问台湾朋友，你们过年难道不用回答这些问题？人家哈哈一笑说，我们见面就是吃吃喝喝，聊聊过去1年的趋势，根本没人会关心你存了多少钱。他们更注重彼此间的陪伴，而不是制造压力。试想，在这样的氛围下，谁还会怕过年？还记得小时候，大陆春节最大的期待之一就是红包，拆开红包那一刻，仿佛世界都在发光。然而，长大后发现，这种期待早已被攀比和人情债取代。有些人给红包不是为了祝福，而是为了面子。收红包的人也不是开心，而是想着回礼金额怎么不能少于对方。红包成了一场无形的较量，年味却被削减得所剩无几。台湾的红包文化简单得多，讲究的不是金额，而是心意。长辈会给孩子发红包，金额多是吉利数字，比如666、888，寓意顺顺利利、大吉大利。而晚辈则会给长辈回赠象征心意的小红包，整个过程轻松又温馨，完全没有压力。说到台湾的春节，真的是让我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。人家不仅年味十足，还特别讲究人情味和仪式感。台湾的年夜饭保留了许多传统习俗，比如一定要吃常年菜，寓意长寿发高，步步高升于年年有余等，而且他们特别注重一家人亲手准备年夜饭的过程。朋友跟我说，我们年夜饭不仅是吃饭，更是传承，
家里小孩会帮忙摘菜摆盘，长辈会边做饭边讲解这些菜的寓意，整个过程其乐融融。反观我们大陆，年夜饭逐渐走向外卖化、饭店化，越来越多的人嫌麻烦，直接去饭店订桌，甚至点外卖。方便是方便了，但年夜饭的那份温馨和归属感似乎淡了不少。台湾有个特别有意思的习俗，叫走春。大年初一，全家人会一起去庙里祈福，或者到亲戚家拜年，叫走春。整个过程没有负担，大家就是借着新年互道祝福，顺便放松身心。而大陆的春节拜年，往往被复杂的人情世故掺杂进来，你要小心算好每家送礼的档次，既不能太寒酸，也不能太铺张。整个拜年的过程都像走钢丝，稍有不慎可能会失礼。台湾的庙会活动可以说是春节的一大亮点，无论是热闹的舞龙舞狮，还是充满传统韵味的灯笼展览，都吸引了大批家庭参与。尤其是孩子们，通过这些活动还能更深入地了解中华传统文化。相比之下，大陆的庙会近年来有点商业化了，不少地方的庙会活动变成了小商品市场，卖的都是些毫无新意的廉价玩意儿，缺少了传统文化的深度和趣味。还有台湾春节的人情味让人感动。台湾人过年最讲究的就是一家人的团聚，他们认为家才是春节的真正核心。无论是吃年夜饭，还是一起走春、逛庙会，重点不是排场，而是人与人之间的连接。举个例子，我有位台湾朋友，他家里会在春节期间一起制作传统手工点心，比如凤梨酥和花生糖。这些点心不仅用来招待客人，还会送给亲戚朋友。他说自己做的点心更有家的味道，也是一份诚意。而大陆这边，节前商场超市挤满了买年货的人，但很多年货已经变成了工业化流水线的产品，年味似乎少了一点。另外，台湾春节的休假是真放松，而不是赶场。台湾春节的假期安排让人可以彻底放松，无论是出门旅行还是在家休息，大家都有足够的时间调整身心。而大陆这边，春节假期虽然看似7天，但除去路上花的时间，真正能休息的时间并不多。很多人甚至在春节期间因为各种社交活动弄得比上班还累，假期结束后直接躺平。那么对比之后，我们就来探讨一下台湾春节为什么能彻底赢麻了。首先是政策更人性化，台湾的假期安排充分考虑了民众的实际需求，从小年夜就开始放假，不但让大家能从容过年，还有效缓解了出行压力。相比之下，大陆的除夕不放假政策确实让很多人心生不满，年味也因此被削弱了。更重要的是，台湾春节是对传统文化的传承，台湾人对传统文化的尊重和热爱贯穿在春节的每一个环节，从年夜饭的菜品到庙会活动的内容，都体现出对传统的用心传承。而大陆这边，很多传统习俗逐渐被简化甚至遗忘，比如蒸年糕、贴窗花这些小时候常见的活动，如今已经很少有人亲手去做了。春节本该是辞旧迎新，享受团圆的时刻，但大陆的春节却因攀比、焦虑和过度商业化，让人越过越疲惫。而台湾的春节让我们看到了另一种可能，年味不仅是一种形式，更是一种对生活的热爱。如果说大陆的春节是一场疲惫的仪式，那么台湾的春节就是一场温暖的团聚。或许我们也应该反思，过年到底是为了什么？是为了应付亲戚，还是为了真正享受家人的陪伴？结束之前，我想把我的感想写在最后，那就是春节不该是让人身心俱疲的假期，而是一次全身心的放松和治愈。希望有一天，我们大陆的春节也能找回那份最初的单纯和美好。正如台湾人所说，过年不在于有多隆重，而在于和爱的人在一起。
如果你也有类似的春节体验，欢迎在评论区聊聊你的看法。传统新年就快到了，愿大家的春节都能像台湾的春节一样轻松、温暖又充满人情味。